大家好，欢迎你观看韩梅视角，我是韩梅。今天是2023年3月5日，星期日，北京时间今天上午，3月5号的上午呢，全国人大正式的开幕了啊。全国人大一开幕呢，中国国务院总理李克强就做了政府工作报告。这个报告做出来了以后呢，国际上当然是呢特别的关注啊。那么西方国家呢，对李克强的这个报告啊，一说太低，一说太高。关于哪一个方面，美国西方说太低；关于哪一个方面，美国西方说太高呢？这就是呢，关于2023年 GDP 增长的一个预期。那么李克强预计呢，中国的这个 GDP 2023年的增长的幅度呢是5%左右。那么西方国家呢评论说呀，李克强的这个估计呢是非常的温和、小心谨慎，就不敢估高了。是不是这个太低呢？我们一会儿呢来看一下《环球时报》写的一篇社评是怎么样来解读这个事情的啊。那么第二个方面呢，美国又说呀，特别的高啊，是什么特别的高呢？就是2023年中国的国防预算增长的这个比例呢，说是特别的高，说中国呢在进行穷兵黩武。那么2023年中国的国防预算要增长多少？他说是太高了呢？这个增长的比例呢是7.3%。那么这个比例是不是太高了呢？一会儿呢，我们也来进行一下啊仔细的分析啊。首先呢，我们来说这个5%的 GDP 的增长率是不是太过保守了？是不是中国政府不敢了啊？那么我们来看一下《环球时报》的这个社评是怎么说的啊？它这个社评的题目呢是说5%的增长目标是务实的，关键在于高质量。你从这个题目呢，你就可以看出来哈，就这5%呢，确实就暗含着的意思呢，就确实不高，但是呢，它是务实的，而且呢，中国2023年 GDP 的提高这个比例呢不重要，重要的是呢，2023年经济增长呢是强调一个高质量。那么现在我们来看一下《环球时报》是怎么说的啊？他说呢，中国2023年国内生产总值增长预期目标5%左右，积极的财政政策要加力提效，稳健的货币政策要精准有力，社会政策要兜牢民生底线。在李克强总理3月5日做的政府工作报告当中，一系列的关键目标和政策方向呢，提供了观察中国未来发展的重要窗口，尤其是5%左右的经济增长目标，引发了国内外的热烈讨论。值得注意的是呢，国际舆论普遍认为5%的目标呢，比较适度、温和和谨慎。换句话说呢，就是比外界预期的目标呢要低。之前的时候，IMF 等国际组织以及国内经济界对于2023年中国 GDP 增速的预期，基本上都在5%。这一定程度上说明了国内外都对2023年中国经济走势颇为乐观，这是一个好的现象。5%到底低不低？其实5%不低。2022年中国 GDP 已经站上了121万亿人民币的高度，5%就是6万亿啊！一年增长的量就超过了全球大多数国家的 GDP 的总额，这还能算是低吗？再来看一下国际机构对2023年世界经济增长的预期。大约是在2.7%到2.9%之间，可见全球整体形势并不好。美国预期增长呢，仅是0.5%，德国是0.2%，英国是-0.6%，中国5%仍然是最强劲的一个增长引擎。在这里呢，我要插一句啊。那么前一段时间的时候呢，说实在的啊，在中国的这个疫情政策放开之前，
那么，国际上呢，对中国的经济增长预期呢，也和美国差不多。就是中国放开这个抗疫政策之后呢，国际社会一看，哎，中国放开了，而且呢，效果是非常的好，控制的非常好，纷纷的都调高了对中国2023年的这个经济增长预期，它是这么一个事情，对吧？好，现在呢，我们再来看一下这个社评里面接着说呢。这份政府工作报告呢，也对过去一年和过去5年的工作进行了总结。2022年的 GDP 增长呢是3%，过去5年的 GDP 年均增长是5.2%。我国 GDP 已经达到了121万亿人民币了。媒体在对此进行报道的时候呢，几乎都提到了一个极不寻常、极不平凡两个词。中国过去几年遭遇了多重的超预期因素的挑战，在以习近平同志为核心的党中央的坚强领导下，我们团结奋斗、攻坚克难，夺取了一份来之不易的成绩单，展现出了中国经济的巨大的韧性。进入了2023年，这种巨大的韧性和活力进一步的释放，中国经济呈现出了健康的反弹势头。让外界对中国经济的信心呢明显的回升，期待值呢也水涨船高。3月1日的一份数据显示，中国制造业采购经理指数 PMI 在2月创下了近11年来的最高月度增幅，经济活动正快速的反弹。像中国这么大体量的国家，保持了这么多年的健康发展，最考验国家治理的功力了。应该说呢，掌舵者的稳健是中国经济行稳致远的关键。5%的目标是务实的，为未来经济增长可能面临的多种风险和不确定性留出了空间。我想插一句说呢，就是中国呢，其实一贯的风格呢，就是在进行预期的时候呢，一般的来说呀，都比较保守。定这目标呢，不妨定的低一点，定了高了达不到，定了低的超预期，你说哪一个效果好呢？中国人呢，一般的来说呀，都会比较保守，不是那种张狂型的性格，对吧？先把牛皮吹出去，然后再说，这不是中国的性格。然后这个社评接着说，政府工作报告还设定了今年其他的发展预期目标，如城镇新增就业1200万人左右，城镇调查失业率5.5%左右，居民消费价格涨幅3%左右等等，他们与5%一起。构成了中国经济以人民为中心的高质量发展的内涵。需要强调的是，这些指标呢是跳一跳够得着的目标，就是我刚才所说的啊，就是呢不放卫星，不定一个自己够不着的，定一个比较现实的，哎，跳一跳就能够得着这样的一个目标。社评说，反映着中国理性务实的发展态度。同时，如果不奋力跳一跳，果实不会从树上掉下来，各项的任务并不轻松，需要中国全社会继续脚踏实地的努力，稳中求进。每一年都有每一年的面临的复杂问题，但他们在中国面前翻不起大风大浪，不少曾经的风险和挑战，最后都转化成了中国改革新的具体的突破口。历届的两会热点议题的变迁，能清晰地反映出来这一点。比如说，环境污染曾引起社会各界对以往发展模式的担忧，中国新旧能源转换的历史性改革便有了更大的推动力。新能源产业的快速发展以及蓝天天数的增加，成为了中国经济转型的亮点。中国集中力量办大事儿的制度优势，政府运用不同政策工具进行宏观调控的丰富经验和能力等等，都在中国前行的过程当中呢，得到了检验、巩固和增强，持续性的发挥着静水深流的力量。在全球主要的经济体中，中国展现出的确定性最为突出，
而这种确定性呢，正内化为世界经济复苏的关键的推动力。前进的道路上，尽管仍有很多的困难和挑战，但是中国社会的总体心态是踏实的，有信心的。中国共产党团结带领中国人民不断地为美好生活而奋斗，这正是中国行稳致远的深层动力和巨大的底气。今年两会政府将换届，和西方国家不同的是呢，这不会意味着政府的翻大饼，而是在一场伟大的接力赛中开启下一届的赛程，新的奔跑将不断地延续下去啊。我们从这个环球时报的这篇社评我们看出来呢，中国政府一贯的呢是比较有定力的啊。我们回顾一下在中国改革开放的这些年当中，对吧，那么哪时哪刻美国西方不是对中国一片的唱衰啊，每时每刻都在说呢，中国啊要崩溃了，中国这个要崩溃了，那一个要崩溃了。但是呢，中国崩溃了吗？中国这么多年了也没有崩溃，对不对？反而呢，让中国政府在这些年当中呢，越来越对自己的这个制度呢，形成了一种自信。政府有了自信了，那么社会呢就搞得越来越好，社会搞得越来越好，民众也就越来越有自信了。啊，现在美国呢都气成啥样了呀？美国现在呢就是在挑动中国的一些矛盾，挑事儿，对不对？挑动中国的老百姓呢对社会失去信心，达不到目的。现在又提出来着一个什么，现在又提出来说中国共产党是美国的敌人，想以这种方式想把这个中国共产党呢和中国的民众呢想给他挑拨成一个对立面，这能达到他们的目的吗？根本就达不到啊。昨天我跟大家说了哈，美国最大的那个反华急先锋的那个议员叫卢比奥，对吧？那个卢比奥呢，这两天哎，他说了一个大实话，他又说呢，就是23年前啊，中国呢要加入世贸组织的时候呢，那么美国人就有人呢就抱有了一个幻想啊，就觉得说呢，哎，就让中国加入这个世贸组织，让中国改变，让中国呢改成市场经济。啊，用资本主义的这一套呢来深入到中国的整个的社会当中，让中国潜移默化的啊从经济方面入手变成资本主义。可是现在呢23年过去了，卢比奥就说了啊，中国没有一点儿的痕迹变成资本主义，资本主义对中国呢一点影响都没有，反倒现在中国的成功呢在影响全世界，全世界现在都动摇了，全世界就觉得说，哎呀，中国的这一套管用啊，中国的这个效率高啊，中国这个制度好啊。有很多的这个资本主义呢，现在看来被中国的社会主义呢所腐化啊。这是卢比奥他自己这两天说的原话啊，是不是？很多人应该已经都看到了这个吧。我们看到了卢比奥就讲话的那个视频啊，在广泛的流传，有人就把他的这个视频呢，他讲的这个话呢给他翻译成中文啊，中国人都看到了卢比奥是怎么说的，是不是？事实在教育他们。卢比奥呢，我相信他心里面都产生动摇了，为什么呀？因为卢比奥呢，他是来自于拉丁美洲的社会主义国家，也就是古巴的，他的父母就来自于古巴的，他父母能够带着他从古巴到了美国，就是因为他父母呢对社会主义是没有信心的。那么到了美国以后呢，卢比奥长大了以后就成为美国的一个政客，当然也成为美国的资本主义的一个鼓吹者，对不对？一天到晚呢就盼着他自己的祖国呢古巴变成资本主义，那么同时他当然也希望美国最大的竞争对手中国变成资本主义。可是呢，现在他们的梦想被彻底的击碎了，彻底的击碎了。我们中国有一句话呢叫什么什么什么各领风骚100年哈，那么这个世界上呢其实也是一样的啊。大家想一想，在美国成为全世界霸主之前是英国吧，
对吧？英国曾经是日不落帝国，对吧？英国呢，在世界上领风骚领了得有几十年、上百年哈。完了以后换成了美国，那美国呢，现在其实它的气数差不多也已经尽了，在走下坡路了。那么下一个引领全世界的是谁呀？这个任务就落到了中国的身上，就落到了中国的身上。而且呢，中国又不像美国呀、英国呀那么的张狂，对不对？那么中国的这种民族性格会让中国呢，用现在的四个字形容呢，就是行稳致远啊。别着急，我们定一个5%的目标呢没有关系，这个目标定的不够高呢没有关系，但是呢我们能够踏踏实实的把这个目标给它实现了啊，我们中国人呢就很知足了。而且呢你这个目标定多高呢也并不影响你超预期完成任务啊，对不对？我们超预期完成任务，比如说2023年整个一年呢达到了经济增长比如说6%，那大家多开心啊，是不是？好，这是关于李克强政府工作报告里面的美国以及西方认为呢中国胆小啊，定了一个太低的一个数的这个太低。还有另外一个数呢他们说太高，那个数呢就是中国2023年的国防预算。那么美国西方呢对2023年的这个预期啊，又说另外的一个数字太高的是什么呢？就是中国这个国防预算啊，甚至于他们这个报道呢还给他增加了一点。那我看到环球时报写的也是写了一个社评哈，人说的是中国2023年国防预算增长7.2%，可是呢我看美国以及西方的那个报道都说是7.3%啊，说是太高了。那这个数到底是高还是不高呢？我们来看一下环球时报的这个社评写的啊。那社评呢它的题目说是中国2023年国防预算增长7.2%，专家说呢按美元换算呢还低于2022年呢啊。这个社评说，面对新的国际形势，中国今年的国防费用支出备受外界关注。据新华社5日英文报道，今年国防费预算约为15,537亿元人民币，同比增长7.2%，增幅比去年上调了0.1%。这是中国国防预算连续8年保持个位数的增长。接受环球时报采访的军事学者和专家表示说呢，在各国普遍增加军费的新形势下，今年国防费用预算按照美元来换算的话呢，实际上是低于2022年国防费用预算的。随着国防安全的需要和国民经济的发展，中国国防费会保持适度增长，但中国既不会走一些西方国家追逐霸权国强必霸的老路，也不会走军备竞赛穷兵黩武的邪路，中国将保持定力走和平发展的道路。社评说，5日中国财政部在发布的政府预算草案报告当中表示说呢，今年国防费预算约为15,537亿元人民币，同比增长7.2%。相比较2022年全国财政安排国防支出预算14,760.81亿元，比上年预算执行数增长7.1%，这也是国防支出预算时隔2年以后重回7%。2021年中国国防支出预算是13,795.44亿人民币，比2020年增长是6.8%。2020年中国国防支出预算呢是12,680亿元人民币，比上年增长是6.6%。按照这样的一个比例呢，哎呀，美国就不得了了，就觉得说呢，哎呀，中国就加大了这个军费开支的增长比例啊，这也叫增长吗？对不对？
那么这个到底是高还是不高呢？这个社评接着说啊，十四届全国人大一次会议大会的发言人王超表示说，中国国防费占国内生产总值的比重呢，多年保持基本稳定，低于世界平均水平，增长幅度呢也是比较适度和合理的。国防部新闻发言人吴谦呢也表示说，与美国等军事大国相比，中国国防预算仍然低于较低的水平。中国的国防支出不论是占国内生产总值 GDP 的比重，还是占国家财政支出的比重，还是国民人均国防费、军人人均国防费等，都是比较低的。公开数据显示，近年来中国军费增长占 GDP 比例一直都低于 1.5%。 而根据瑞典斯德哥尔摩国际和平研究所的数据，美国呀、印度呀、英国呀等国家占 GDP 的比率呢都要高于 2%， 远超中国。就连日本呢，它的这个比例都要超过中国。王超说呢，国防费的规模是综合考虑国防建设的需求和国民经济发展的水平而确定的，这也是世界各国的通行的做法。国防费的增长既是应对复杂安全挑战的需要，也是履行大国责任的需要。中国的前途是同世界的前途紧密联系在一起的，中国的军事现代化不会对任何国家构成威胁，反而是维护地区稳定与世界和平的积极的力量。那么我们最想看到的呢，就是中国的国家统一，具体呢就是咱们台湾岛的回归，对不对？那么现在呢，我们看到2023年的这个国防预算啊，感觉到什么呀？我感觉到好像是呢，2023年中国大陆是不可能打台湾的，这个预算没有啊，对不对？2023年是不会的。之前的时候，美国呢，有人还说呢，说早了呀，在2023年呀、啊、就会打台湾啊，晚了呢，可能在2025年也会打台湾。现在我们看来呢，我觉得应该是100%的肯定，2023年不会打。2023年不会打，没有准备这个钱呀、啊，对不对？那么同时呢，我们还看到呢，李克强在政府工作报告当中呢，关于台湾的这个问题，他是这么说的啊，他说，我们要坚持贯彻新时代党解决台湾问题的总体方略，坚持一个中国原则和九二共识，坚定反独促统，推动两岸关系和平发展，推进祖国和平统一进程，两岸同胞血脉相连，要促进两岸经济文化交流合作，完善增进台湾同胞的福祉的制度和政策，推动两岸共同弘扬中华文化，同心共创复兴伟业。我们从这段话当中呢，就可以看出来呢，中国大陆现在呢，起码在2023年秉持的是一个推行和平统一。2023年武统是不可能的，是不会发生的啊。按说这应该是给台湾呢一个定心丸吃啊，但是呢，我看到台湾的这个陆委会啊也发话了。现在陆委会呢唱出来的调子呢，就是一个新论调啊，推出来说两岸互不隶属啊，两岸互不隶属啊，这就是和美国统一的口径啊。什么叫两岸互不隶属啊？没有一个互，好吧，中国就只有一个政府啊，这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和朝鲜半岛不一样啊，朝鲜半岛它是啊两边啊，一个南边一个北边，一个叫朝鲜，一个叫南韩，对吧？它是两边，互不互属咱们不去评说啊，它存在一个两边。但是呢，中国海峡的两岸不存在两边，中国就只有一个政府，这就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中华民国早就进了历史的垃圾堆了啊，
所谓台湾的那些叫什么总统啊，还有什么立法会啊，乱七八糟的，什么国防部啊，乱七八糟的那些，全都不是合法的政府，全都不是，谁承认你了，对不对？根本就不存在一个互不隶属，没有一个互，没有一个互。现在中国大陆呢，不动台湾，跟台湾那边的那些台独不台独的那些哈没有关系，跟民进党没有关系，跟国民党也没有关系，就是中国大陆呢，现在有自己计划好的事情要做，计划当中没有统一台湾这一步，但是呢，并不是说不统一台湾。啊，从这个国防预算上来看呢，2023年不会打台湾，但是不代表着2024年就不会。说明年两会这个政府工作报告出来以后呢，国防预算呢还没有做这一块的打算，那也不代表着2025年不会，对不对？中国政府的话说呢，就是时和势都掌握在中国政府的手里面。什么时候解决这个台湾问题，完全取决于中国大陆政府，跟别人没有关系，跟别人没有关系，跟美国没有关系，就连民进党啊、国民党啊这些，他们说什么、什么立场，这些都不重要。现在中国大陆呢，有的时候给台湾一些个态度啊，就是给你脸，给你脸，你要兜着。不要敬酒不吃吃罚酒，啊，敬你酒，给你脸你要兜着。你要是死活不要脸的话，那也没有关系，那没有关系。敬酒你不吃，我们可以给你灌下去一杯罚酒。美国说中国的这个军费开支太高了哈，这纯粹就是睁眼说瞎话。大家都知道呢，前一阵子呢，美国的债务呢已经达到了去年的上限，也就是31.4万亿啊。那么今天呢，我看到报道说呢，美国现在的债务呢突破了它这个上限了，现在已经达到了31.58万亿，超过了31.4万亿的这个上限。那么现在，美国的财长耶伦呢是非常着急的啊，已经火烧眉毛了。我们就知道前两天的时候呢，耶伦呢就派了他们美国财政部的一个高官秘密到北京去访问啊。那么这件事情啊，前天的时候，我们在中国外交部记者会上呢，看到有美国的记者问了这个问题，对吧？也就是说呢，这个问题已经是浮上水面了，已经不是一个秘密了，已经是大家都知道了哈。耶伦派了他的高官到北京来。那么今天呢，我看到美国的媒体呢，再一次的又透露说呢，据美国不愿意透露姓名的财政部的高官透露说，耶伦派了他的高官到北京秘密访问啊，而且呢，访问当中就讨论了，说是简短的讨论了关于耶伦到北京来访问的这件事情，但是两个字儿无果。那这是什么意思呢？就很显然，美国现在急需中国的帮忙。为什么美国急需中国的帮忙？美国欠债欠多了，为什么急需中国的帮忙？因为呢，他到6月份的时候呢，如果说再不提高这个债务上限的话，那么美国的债务就要违约了，就要违约了。那么美国如果债务一违约的话，那么就严重伤害了美国的信用了。美国没有了信用，在全世界还运转什么呢？就破产了呀，欠那么老多钱，对不对？好，这是第一，就是说到时候到6月份，如果还不提高这上限的话呢，美国就完蛋了啊。第二就是，如果说到6月份它提高了上限，美国又可以开动机器，又可以印钱了，又可以借债了，那么
他到那时候就更需要中国的帮忙了。为什么呀？他那个外债得有人兜着，得有人买呀。我们都知道呢，最近的这一两年当中，中国呢就在甩美国的这个国债。中国现在持有的美国的国债呢，已经低于9000亿了。我刚才查了一下啊，2013年的时候，中国持有美债是首次突破了1.3万亿，创了历史新高。那么近两年呢，就在卖美国的国债。去年的时候呢，首度低于1万亿，现在已经是低于9000亿了。那么日本呢也在跟，本来中国是持有美债最多的，日本是第二，后来呢中国减少到成第二，日本是第一。那么现在呢，日本在甩美国的国债也低于1万亿了。在这两个国家的带动下，有很多国家都在甩卖美国的国债。如果美国再继续发行那个国债的话，谁会买呢？那没有人买，那美国就算是批准了提升它的债务上限，不是也白搭的事儿吗？所以呢，作为财长的耶伦来说，现在是火烧屁股火烧眉毛，你甭管是火烧哪儿，反正是被火烧着了，啊。现在呢，他比国务卿布林肯呀还要着急到中国来见中国的官员，请求中国紧急救火。但是呢，很显然中国拒绝了，因为呢，美国今天的报道用了两个字叫"无果"，"无果"就是不同意，对不对？大快人心吗？这个消息是不是大快人心？我们的网友最爱听这样的消息，对吧？那么现在我们再来说一下这个俄乌冲突。那么前两天呢，我们就说哈，俄罗斯包围巴赫穆特，啊，给他留了一个口，那个口是越来越小，越来越小。从昨天开始，俄罗斯已经公布说，这个口呢已经是堵上了，没有了啊，这个口已经没有了。那昨天我们也看到乌克兰方面的报道是呢，说他们往外撤普通的民众的时候呢，都撤不出来。今天我们看到乌克兰的报道说呢，说今天一天俄罗斯一共进行了130轮的攻击，乌克兰有大量的士兵和民众伤亡。不是，我就不明白了哈。之前的时候，我就看到乌克兰的政府就是说啊，说巴赫穆特对于他们来说，并不是一个特别重要的战略要地，对于俄罗斯来说是重要的战略要地，对于乌克兰来说呢，不是特别重要的战略要地，说他们不会因为巴赫穆特而去牺牲他的人员的生命。他人员的生命更加的重要，可是呢，他老这么说，但是呢，就没有看到他们下命令让他的人撤出来。俄罗斯已经给他留那口，让他往外撤，留了好长时间了，他都没有往外撤。那现在这口封上了，他反倒要往外撤，然后呢，说俄罗斯不给他机会，造成了他的人员伤亡，其中包括平民。所以，我昨天就是说呢，其实呢，乌克兰说的全是假话，他就是有意要那么做的。那些平民呢，也不一定就是说那平民不想撤出，是他扣着那些平民，不让他们撤出，好把他们当成这个肉盾。好，今天的报道就是说呢，俄罗斯的国防部长绍伊古啊，现在亲自到了前线去视察。俄罗斯方面公布了一段视频，这个视频呢是没有声音的啊，就看到绍伊古呢到他的前线去，和前线的最高级的这个司令官进行见面。你就看到视频里面他们的说话，如果你对口型的话，也许能对出来啊。咱们也不懂俄语，对吧？第一，咱们不懂俄语；第二，咱们也不懂对口型。我没有看到有人把口型给他对出来，反正是呢，从这个视频来看，他们是没有声音的，就看到他跟那儿跟那些官员，还给一个士兵还发了一个什么勋章什么之类的。
很显然，这是一个大战之前的一个动员。国防部长给前线送温暖、鼓士气，对吧？同时呢，我们看到报道说呢，说对于巴赫穆特的这个包围圈呢，现在又进一步的缩小。瓦格纳集团呢，那些士兵，我们看到哈，他们开着坦克啊，有士兵呢就坐在这个坦克上面，就往巴赫穆特开进。据报道呢，说是现在俄罗斯的一些军人已经是占领了巴赫穆特北部的郊区，这个包围圈呢进一步的缩小了。前两天乌克兰方面就已经是公布了说，他们知道他们的情况呢现在非常的糟糕，没有弹药，他们现有的弹药远远要少于击败他的敌人所需要的弹药，所以呢，抵抗是没有用的，只有撤出。但是呢，我刚才已经说了啊，就很奇怪，说是只有撤出，但是呢，没有见他撤出，给他机会的时候并没有撤出。据报道说呢，现在在巴赫穆特里面呢，仍然还有至少3000名的民众。说这个小城市哈，它本来是有73000名的民众。民众呢已经撤完了，现在就剩了3000名，而且呢，巴赫穆特这城市里面现在呢是没水、没电、没气，就什么都没有。这一点呢，我早就知道了，因为我从加拿大的媒体看的，因为我旁边的一个省有一个人到那儿去当雇佣军，他老跟他们家里人呢进行这个连线，来报告在巴赫穆特的情况。那个地方呢，据他说啊，早就没有民众了。但是呢，乌克兰的报道现在说呢，里面还有3000名的民众。这个大战呢，估计这2天就要打响了。我们会看到这个情况，就类似于之前的马里乌波尔的那个情况。另外呢，就是关于前两天的时候，不是说白俄罗斯土地上的距离明斯克只有10几公里的一个军事基地被炸了吗？说俄罗斯唯一的一架 A50 的预警机被炸毁了吗？而且是白俄罗斯的反政府武装出来说，他们是用无人机把这个预警机给炸毁的。并且呢，这个反政府武装呢就喊话乌克兰，希望乌克兰能对他进行支持。乌克兰表示说呢，这事儿跟他没有关系，也不想跟白俄罗斯的反政府武装建立联系。那么这件事呢，今天我看到啊，有中国的军事专家说呀，说中国的卫星现在公布了他们卫星上面所拍到的图片，说上述所说的这个被白俄罗斯的反政府武装声称所炸毁的那些飞机呢，根据中国卫星图片来看呢，好像完好无损，仍然还在原地好好的。那么我又看了一下呢，白俄罗斯反政府武装他们所公布的那个视频啊，我感觉到好像他们也是吹牛，因为他公布的那个视频，他那个无人机呢，看起来就是呢，他一个相机在中间啊，他两边呢都有那个小螺旋桨在那转呀转的，他那个无人机好像就是我那种无人机，4个轴的那种无人机。好像就是我们平常玩的那个拍照用的无人机，和战场用的那种无人机它不是一回事儿。所以说呢，它那个东西它不可能携带着炸药，就算是携带炸药，它也不可能携带足够的炸药，造成对那 A50 预警机的那种毁灭性的损害。好，这是这件事情啊，我跟大家说一下啊。应该是就是中国的这个卫星图片呢，应该是就反映了这件事情。白俄罗斯的反政府武装呢，是等于说吹牛皮，这就是为什么人家乌克兰呢根本理都不理他。还有呢，据这个军事专家说哈，中国公布的这个卫星图片里面啊，还反映了一个重大的一个事件。大家前两天我就跟大家说了，对吧？俄罗斯现在呢已经往委内瑞拉部署了图160战略轰炸机，
中国的这个卫星图片还反映出来呢，说是俄罗斯现在也派出了什么大型的运输机在往古巴飞。好，这件事儿呢，好像也有点重大哎。俄罗斯除了在委内瑞拉部署图160的这个战略轰炸机以外，现在在往古巴飞大型的运输机，往古巴运什么东西呢？不会再一次的在美国后院部署导弹吧？不会是60年代的古巴导弹危机重演吧？这件事儿我们没有听到美国的媒体说啥，没有听到美国说啥呀？美国是不是对这事儿束手无策啊？只能是吓得瑟瑟发抖，而没有一个有力的对策来对应这件事儿，所以呢，还不如说就不言语啊。再就是呢，前两天在印度召开的 G20 外长的会议上，布林肯和俄罗斯的外长拉夫罗夫他们两个进行了一个秘密的对话、秘密的谈话。啊，他们谈了什么呢？看来美国耀武扬威的、为所欲为的、横行霸道的那个日子呢，就要过去了。另外还有一件事情呢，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就是关于那个大汉奸余茂春，国内有一个雕塑家哎，他就仿照那个秦桧儿那个跪像啊，做了一个余茂春的跪像，做了一个雕像，那雕像呢好像是应该是个铜的，反正不是铜的，就是铸铁的，看起来很结实、很精造、很精打。因为这个东西，一旦是说安置到公共场所的话呢，肯定有好多人天天去踹它，对吧？如果不结实的话呢，很快就踹散架了。所以呢，它应该是很结实的一个东西，不是铸铜的，就是铸铁的，反正是余茂春的一个跪像。然后呢，在他的胸前还挂着一个大牌子，那牌子上写着"余茂春啊，中国第一大汉奸"。那这事儿呢，现在啊，已经在华人圈、海内外的华人圈都传遍了啊。余茂春本尊也出来回应这件事儿了啊。我看到那些个共国党说什么呢？说余茂春幽默回应，我没有看出来余茂春的幽默在哪里。余茂春就说呢，说因为历史的原因，我愿意出钱把这个雕像买回来，然后后面就写了"哈哈哈"三个字儿。这就是余茂春的幽默吗？我看不出来他的幽默在哪里，我就看出余茂春他就是害怕了，他想把这个买回去，好消除历史。因为他要不买回去的话呢，那么这个雕像无论是在中国部署到哪里面，那么就跟秦桧那个雕像一样，会受到民众的攻击，对不对？那这事儿就大了呗。余茂春现在想把它买回去，就想把这个历史给它抹掉呗。是不是幽默在哪里？我看不出来有什么好笑的。我想说呢，余茂春如果说要把这个雕像买回去的话，你未必买得起，你未必买得起。你就是说，你倾家荡产，为了防止你遗臭万年，你倾家荡产卖房子卖地啊，管朋友借钱，你把它买回去呢，也可以啊。我建议这个作者可以买给他，你卖给他，对吧？你卖给他，你把这个卖给他，卖完了以后你再做一个。余茂春，你还买吗？管够。余茂春，你要买的话，管够。余茂春，你要想抹掉你在中国历史上的这个这个臭名昭著，我看你是抹不掉了。好，我这视频就跟您说到这里，感谢您的收看，下次再见。